各位朋友大家安早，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年初二拜四嘅客家新新闻，我是陈彦祖。当年的早晨9点半，客家新新闻都会伫明路巷带来了解武汉肺炎疫情的最新消息。今天呢，就系上面连续假期的头一日呢，也限呢系防疫期间，政府呢其实建议民众呢系尽量莫出去留了。不过呢，可能会有众多民众会伫亚一部分呢会转复考，还是呢会建议民众呢就系第一期间呢，还会注意身体情形，要做好防疫咯。然后呢，对于亚境其实北部台湾地区受到东北季风影响，故说呢，尤其像系北部地区，天时呢都会较湿，有较冷，天时看温天都有可能会落雨。因为温度差不多就来到17到23度，给中南部地区天时较少暖的位，差不多呢温度有21到29度。不过呢，个天时啊，还系无阴云较多天时哦。然后呢，花莲、台东地区东南部地区一个天时就同北部地区同相像哦，都有可能会落到雨，一个温度差不多来到18到23度。好，关心嘅近比天时情形过后呢，因外来看有关一个武汉肺炎疫情又有乜嘅清醒嘅消息。先来看到一个苹果日报，啲错别时间呢，一个指挥中心针对一个社交距离就有公布限额详细内容，就讲到一个天然集团嘅相关规范哦。佢地度呢就有同大家讲到嘅，就讲假使呢疫情有看严重，佢天然集团开始来实施嘅时节，大家呢就总得起来冲高嘅，咪总得起看天样，主要呢系为针对一条五路业来做限制嘅，一个相关嘅措施呢，会看疫情嘅情形来决定爱来实施么。不过呢，一下就同到嘅天样一零业者就讲，夹到强会都唔掉，全台湾呢已经有70几人嘅天样一零业者，希望呢政府要求夹到爱天样，总嘛会按用咯。一部分呢，人等下呢，个同乡亲朋友来讲，先来关心一下一个相关嘅规范措施嘅详细内容係乜嘢咯？嘅指揮中心嘛，基地前經驗嘅時節就要針對一個社交距離來天水規範，總嘛會按用千主要做認真講，下一步呢台灣係要出現朗上一個前度感染嘅一個確診個案，就時候呢一個武漢肺炎嘅疫情可能會造成一個社區傳播嘅風險，故種嘅指揮中心就要來決定，未來針對一到人同人之間嘅接觸，也有相關嘅互通，我來做相關嘅管制嘅體集團嘅部分，就係講，千主要呢會用勸化方式來做，唔係用強制嘅措施來要求。給相關的做法呢，就像佢前一步嘅時間呢，嘅指揮中心嘛就有建議民眾呢喺下一步嘅防疫期間，希望去人按到人接人嘅所在，像係運動會啊，還有像演唱會一條所在，都建議大家莫去哦。還有呢，佢咪有講到嘅，佢講建議大家喺幅度為保持1.5公尺安全距離，喺外部室外空間就盡量為保持1公尺安全距離。假使真見像係錯複雜、錯插運，人卡到嘅空間都空，真見冇辦法保持距離嘅時間呢，就建議愛來帶最咩。然後呢，到指揮中心到籌備嘅時間呢，就要公布一個天然集團嘅一個規範咯。一個天然集團呢，佢就會做到有強制處分按用嘅做法咯。按用嘅做法呢，其實呢，佢就係講嘅，除咗醫療，還有從執行公務，還有同成法一道必要法通以外呢嘅其他冇必要法通，尤其從係五路業，都會來牢記禁止，也為啲疫情抗嚴重時間呢，將會來實施。韓國呢嘅民眾為保持距離，差唔多呢限係共用，都係幅度係1.5公尺，啲室外就係1公尺一樣距離。韓國有一啲最咩天數愛來帶，就係講從錯複雜，韓國有錯一條體重運輸公司嘅時間呢，都係盡量來帶定最咩。啲指揮中心啲籌備公佈一啲消息過後，其實相關嘅業者都表示講，呢啲防疫呢，夾條其實都同願意來配合。唔過呢，一下就少講夾條一下成立，受到疫情嘅影響，就幾件冇萬人愛去嘅，一下假設真件做到天然集團嘅處分，夾條強怕成立就會做唔下去哦。嗰種主要傳染業者夾條就表示講，夾條當然成立同好，差唔多呢啲示範時間啊，差唔多都會有23人啊，893人啲排列咧。假使你看哦，用23人來排列咧，就會用20公尺按重，大家會保持1公尺按用距離。如果你假使較少啲會飯店，假使有893人啲排列咧，亦可能就會排8公尺按重，嘅根本就會冇辦法來實施。一部分係傳染業者提出夾條條例，希望呢一個政府針對夾條需求，還有真正
为面临的问题呢，希望政府可以来面责答。佢就像有传统嘅有讲嘅，从服务生呢可以送出时节，你天从会同人客来接触，嘅也部分可以用嚟防闹。其实呢，未真见本体价值都讲动送脑筋咯。然后呢，啲针对一啲社交距離嘅部分嘅聯合報記，啲當個咩要講到嘅，嘅就講佢啲冇辦法來保持社交距離嘅業者，就應該愛來停業。也部分呢，再講指揮中心籌備時間呢，就要講到嘅，講第一階段也部分就像係 KTV 啊、唱歌一啲所在，假使呢條街冇辦法幫一啲民眾來保持1.5公尺幅度、1.5公尺安用距離，就要求家條愛來停業來減少一啲疫情車塊來風險。係講呢，佢咪建議民眾啲夜波嘅就增減盡量冇去唱歌嘅，而真講假使唱歌嘅，大家出力，可能呢會造成一啲後難水啊，會可能會碰到其他人，沒有可能會造成一啲防疫嘅問題。係講你一下一啲體重運輸工具，咩大家會特別注意嘅，認真大家坐啲咧管道秘密，無埋通風空間都好，整件呢東南風，而家呢佢講客運就推出一啲防疫政策，而這裡看到一啲客運都好呢經。呢嘅動作呢都要雕嘅動作一啲透明嘅鏈呢，啊你看起來呢都動上太買從嘅變相都好，一嚟都同然一啲半塊來，又係 V 都係防乜解咯，做 iPhone 現在一啲啲客運地度東南保持1.5公尺安用距離，其實人同人之間都同權，故所呢一啲客運業者就想出安尼辦法，希望呢來減少一啲疫情車塊來風險。因為對籌備期時，一啲台中運輸工具沒有相關新嘅措施哦，所以講對新嘅籌備期時，所有去做台中運輸工具民眾都聽咗未來帶最咩來看呢相關嘅新聞報道。小苗新年年假，前2日國土已經較多車，尤其國5線西防區，初一大數已經有塞車。國公票預估新年年假觀光出現老了，還有掛機嘅人，國土有部分的路段不塞。那雙向跟南下的最大量會落在假期的第一天。那全日交通量的部分，大概每天都第一天大概是在124，第二天是122，第三天121，第四天110，1萬車公里。連接小苗年假當到年，國土考運防疫美國標準，車道等做下噴酒精消毒，人客上車之前做下量體溫。甚至為到做到社交距離，國光考運推出防疫專車，車道會加戴透明的塑膠布，幫人客設保持安全距離。我們現在都不會在這種密閉空間去做，就是進食的動作，這樣連喝水都會盡量避免。有那個塑膠布粘的這個車子，冷氣系統跟那個座位的細縫啊，我們都可以消毒。交通部宣布，新年初日起始，國土客運、台鐵、高鐵上車之前強制量體溫。坐車時歸路之後帶件 JM， 但是新制實體1年，如果旅客唔記得帶 JM， 是唔得上車。旅客的體溫如果超過37.5度，或者是沒有戴口罩，那我們會依據傳染病防治法的相關規定，旅客就不得進站乘車。但是如果民眾呢位衣服，台中運輸內統全面帶 JM 檢測實時踢鏡，2萬2禮拜間嘅4買3隻 JM， 民眾見不到唔付準備，另外被測機測是強調等到初9將是配合，近期中央地方冇相關時間嘅衣服。交通部回應，從台中運輸內統強制帶 JM， 係針對中長長嘅高鐵、台鐵客運，地方政府測運內統係沒有相關嘅措施，遵從地方政府係照中央流行疫情指揮中心嘅指示來判。記者綜合報道。剛剛呢啲新聞都好，因為看到對新年初一起時，所有嘅一條台中運輸工具都會有新嘅措施嘅，就像無論佢話坐火車、坐客運，亦係坐一條台中運輸工具時節高鐵嘅一條，所有嘅民眾啲入站嘅時節都聽咗而來帶咗咩？希望政府人員就有可能會唔俾入站一部分嘅買上強警朋友要注意嘅，認真搶命嚟做假期，可能會政府加民眾都動到一部分嘅係呢證件搶睇價，為帶定咗咩來保護自己。係講呢。做你看到呢，也係台灣針對防疫一部分其實同用心。喺過年期間，台灣表示疫情過後呢，針對一條防疫嘅措施係進來改善咯。喺亞陣嘅疫情當中呢，台灣啲防疫嘅做法其實呢，未受到國際嘅肯定，嚟同多國家都堅稱在台灣嘅產前準備一部分就做到動手起步。
韩国就講，現在下呢台灣呢從係最嘅一部分，對今年期間呢就開始來增加國內產量。嘅總統蔡英文籌備嘅啲總統府開嘅記者會，就同大家講嘅，講下呢台灣啲防疫一部分，做得來提供自家嘅防疫基建就冇問題哦。再來呢，只針對一下國際疫情近來經驗重部分，嘅總統蔡英文呢咪希望台灣做得來盡一份心力來聽數國家來對抗疫情哦。嘅自由時報佢當稿呢頭版頭條就有寫講嘅，總統蔡英文呢佢哋籌備時間呢就有宣布講，為了同國際嘅醫療人員來聽數，現在一下呢有眾多國家醫療人員呢夾條資源都唔夠，故所呢台灣決定揾來建1000萬隻嘅最美本醫療資源看唔來，一條素材藥來同夾條聽對抗疫情。嘅總統蔡英文籌備呢，沒有啲總統府都空來發表談話，來看一下總統蔡英文籌備談話內容。如果沒有必要的話，不要往人多的地方去，哈，那跟一般的人要保持一定的距離。朝陽新年連刷2年，蔡總統先談話，呼籲台中防疫優先，同時面對啲下嘅國際疫情時期，全球相互影響，但係疑似關於防疫無法度主動。台灣下次破壞大國4倍，會建議1000萬隻專案本美國、歐盟、友邦，認為之前去年內嘅藥物同疫苗技術經驗。前一個階段，我們組好了國家隊，在這個階段，我們要打國際盃，跟其他的國家一同做區域聯防。台灣身為國際社會的一員，我們願意盡一份責任，助人也利己。2000萬隻頭一批會建本美國200萬隻，歐洲700萬，韓國邦交國200萬，個建本友邦84台，台灣做緊日常體溫顯示儀同樣溫充，不過大防疫國際盃對象更包括中國引起關注。我們願意跟世界上任何的國家願意跟我們合作的，我們都很願意一起來合作。那我們也不希望這個事情被過度的政治化。蔡英文強調，台灣會展現醫療外交部長吳釗燮同世界衛生組織 WHO 憲法，呼籲同台灣難以肺炎。台灣常年被孤立在國際醫療衛生體系之外，也要再次呼籲 WHO 將台灣完整納入相關的會議機制及活動，讓台灣與國際社會攜手共度難關。對疫情衝擊各行工業，蔡英文未宣布會同紓困總金額提高到至少500億，政府係做3年同台中嘅變表山，為加強、加速、加碼開始紓困方案。記者陳淑明、吳家寶綜合報道。地家下新聞報道都紅呢，現在看到總統蔡英文呢，佢就係表示講，現在先前呢，台灣面對防疫係其實呢，就係自家100年等人同埋來面對疫情嘅變動同辛苦。而呢國內從係最美產量已經提升起來嘅，基本希望呢，留一個國家區嘅防疫政策呢，來變做大國之比，希望呢啲台灣呢，咪做啲啲國際方來發揮對抗疫情嘅影響力。佢就講到乜嘢呢？佢就會講會提供國際疫情抗嚴重素材來提供價條最美，從天美國會提供價條200隻，韓國有歐洲國家，從係意大利啊同西班牙嘅國家呢，咪提供總共會有700萬隻咯。韓國有從邦交國咪本價條有100萬隻，愛用最美，愛用最美來做外交。韓國呢針對籌備總統府蔡英文呢，佢就有講到嘅，佢前現呢會針對從係最美韓國有用嘅韓國有技術，也是面向同國際來分享經驗咯。佢哋最美就係刺激到最美本基本價條，韓國有用嘅一部分，就係講現在也談講嘅有一種揾到困難嘅用嘅，可能呢對於防疫嘅武漢肺炎嘅疫情呢治療時間有一定嘅效果。嗰種呢佢哋要求國內嘅藥廠為做價條嘅一啲困難，希望國際假設真正有需要時間。台灣呢，就做嚟提供本價條，韓國有啲技術也部分。總統蔡英文呢，前主要呢係分享一個天子檢驗系統，希望呢同大家同國際方嚟講，台灣係用乜嘅大數據嘅方式來做好呢防疫。韓國要做好相關疫情調查，將有辦法讓一個疫情控制到安好。也係籌備呢總統蔡英文同國際來發聲，希望呢國際喺28疫情當中呢關聯到台灣。然後呢，你針對國內也部分就係講疫情疫情對國內國人有當到成法就造成影響嘅。喺行政院呢啲前一波嘅時間呢，就要公布講也相關嘅紓困政策嘅醫生會到1兆元按度，到近邊時間呢。
行政院呢为了加快临时验费，我来讨论呢先前主要呢就係認證講一條紓困措施，喺提供本調價，從係暫慢繳一條貸款，係呢相關嘅例子，我有優惠嘅措施。而家呢行政院就愛換算呢愛直接對人來發出相關嘅津貼。喺行政院嘅片呢就表示講呢，近邊呢加條會搶從係經濟部長啊，還有像勞動部一條相關嘅單位來開會，來討論按樣嘅對一條受到疫情影響卡太民眾來直接進行補貼。從先前嘅政府就已經有同向基層產業嘅司機來發出相關嘅津貼。而三來呢，針對一下可能有動到民眾了無薪假，也係講可能會因為受到疫情嘅關係調價高不漲，為了成立輸入起來，未來員工實體嘅事情可能未會進來進多。嗰種一下政府呢，未來換算為直接對民眾來發出相關嘅津貼。其實13年可能會發幾多呢？係會發本萬年咯。也行政院呢，未同啲討論當中，定價以下呢啲10點10分嘅時節，行政院就為了開一啲臨時嘅會係會記者會，而客家新聞會每全場同大家來直播，希望大家呢個準時來收看。咁以上呢就係今日客家新聞，感謝大家收看。